你玩的不好，给你了没一个坠落的被我们接管到了，就像那吃了不乐给你机会，你以为我给你开玩笑的说，到底是普通，你到底想鼓动，而我们不普通，我财富在源源不断的被补充，像你软木风，我没有太多的代沟，给我的比赛你快，不是什么小老板，走，当领头羊我都在街头。 要比你先，不怕输到后。